近天气突然降温了，这么冷的天就适合在家吃火锅。妈，真香！来，媳妇儿，你多吃点蒸蛋，这蒸蛋也好吃，多吃点啊！来，吃肉，肉给我。我从未见过有如此厚颜无耻之人。拿来吧你。蒸蛋你多吃点啊，美容又养颜。你把肉都拿走了。来，给你点。你。